这是佘太君代杨延昭写的奏折呀，说他得了重病，你说巧不巧啊？上一次杨延昭说要推荐穆桂英挂帅，朕没有答应。接着他就病了，朕已宣百官上殿，咱们听听他们的建议。圣上驾到！吾皇万岁！万岁！万岁！众爱卿平身吧。谢圣上。各位爱卿都听说了吧？佘太君代杨延昭为穆桂英请求元帅之职，众爱卿有什么看法呀？圣上，微臣觉得佘太君上奏有所欠妥，推荐元帅该由朝中大臣建议。佘太君已离朝多年，不该过问此事。可佘太君随军作战，了解前方情况，向圣上推荐，并不为过呀。杨元帅有病，穆桂英可以代他行使元帅之职，可公然为他要帅，似乎有举帅为亲之嫌。此话差矣。现在和辽军对阵，生死就在瞬间，佘太君怎会如此不识时务？再说，元帅的担子重似千斤，穆桂英没有铁打的肩膀，佘太君怎会向圣上举荐？圣上，不管怎么说，从古到今没有女人挂帅先例，拜穆桂英为帅，怕众兵将不服。自古没有的事，并非后人不能做。至于女人挂帅服不服，以本王看，不在男女，而在于她有没有为帅的能力。就算穆桂英有能力，臣以为也不能拜他为帅。他父亲穆羽一直在穆柯寨占山为王，与朝廷抗衡。穆桂英为帅，是给谁带兵啊？当然是为大宋。她丈夫是杨宗保，公公是元帅。话是这么说，众臣百姓看来，这非常别扭。什么别扭不别扭？前方战事十分火急，急需能人消危解难，而你却盯着穆桂英的身世不放。别忘了，穆桂英并非真心归顺朝廷，她是为了亲情才出征的。你只说对了其一，穆桂英心胸宽广，她把百姓看得和亲情一样重。不管怎么说，拜穆桂英为帅，总让人觉得是从外边借的人带大宋的兵。那么按你的说法，宁愿丧地失城，也不让有能力的人率兵抵抗。何况穆桂英不是外人。圣上，穆桂英确实是个帅才，当今大宋无人能及。朕也听说过他曾经战败过杨宗保、佘太君和杨彦昭，但能不能与辽军大规模用兵布阵，还未得到验证。挂帅之事容日后再定吧。老太君，奶奶、婶娘、桂英啊，奶奶，快，上座。哎，好。婶娘，快坐。哟，你在读《孙子兵法》啊？没有。好啊，你最近怎么样啊？这个说来也奇怪了，我现在不但不吐了，比以前吃的还多了呢。哎呦，看来是老天助我呀！好啊，都得过这一关呐。哎，我托人找到了萧天佐的情况啊！哎，不急啊！哎。哎呀，这丫头，那上头啊写着萧天佐跟空山道人学过道学。
我还真知道这个空山道人。奶奶，嗯，我小的时候，我师傅给我讲了不少这个空山道人的奇事儿呢。此人呢，布阵是大气磅礴，性格呢是粗犷豪爽，干了不少奇事儿呢。但往往这种人不拘小节，这纰漏呢，极有可能出在这细节之上。言之有理。穆桂英乃北汉名将穆羽之女，她从小跟父亲学过《孙子兵法》，而且她还喜欢诗词歌赋。那玩意儿跟排兵布阵没什么关系。没关系，关系大着呢。学习高深的人理解兵法，跟文化低的不是一个境界。排兵布阵也有天壤之别。而且他懂得道家学理。王庆龙信上说，与他作战的时候，都觉得他的出兵出人意料。哈，一个女流之辈和元帅您对阵，他的气势怎么能和您相比？嘿，本帅不这么认为。王庆龙说，他曾经战胜过佘太君、杨延昭和杨宗保，可他们3个人都是宋军的佼佼者。我萧天佐是战胜过杨延昭，可佘太君、杨延昭、杨宗保3个人联起来对付我要想取胜，可没那么容易了。元帅，这么说，穆桂英不是平庸之辈啊？何谈平庸之辈，简直就是出类拔萃。如果我们对穆桂英再不够重视的话，我们就要大败了。推举穆桂英挂帅之奏本，圣上一直未批，这真是众臣的非议所致，使圣上犹豫不决。要不，尔再上本启奏？再奏也是无济于事啊。可是，名不正则言不顺呐。虽然说桂英代我行使元帅之职，可是对辽军的威慑力已经小了不少啊。谁说不是呢？别说是众将领颇有微词，就是咱家的七娘八妹，都不心悦诚服。这样下去，预辽前景不妙啊！哎，正因为如此，娘才忧心忡忡啊。不过老娘倒有个办法可用。娘，你快说。啊？最近我研究了萧天佐的特点和他的所学，发现此人有一特点：胆大而心细。来，你们看，这是我们宋军，这是萧天佐，他用的是变形的长蛇阵，厉害吧？厉害是厉害，但不是无懈可击的呀。我们从东侧。穆桂英接旨。杨延昭重病在身，同意免去元帅之职，元帅由穆桂英接任，钦此。接旨吧。谢圣上。佘太君
拜见穆元帅。啊！别！您这样，孙喜我担待不起。穆元帅，你虽说是杨家之小辈，但是圣上命你为帅，杨家就应该对你俯首听命了。奶奶，我这是在军中，不要再用天波府的称呼。老身既然称你为元帅，你也应该称呼老身为佘赛花或佘太君，请吧。请穆元帅。穆元帅，我们妯娌坚决听从元帅吩咐。是，穆元帅，穆元帅。穆元帅，我现在就把萧天佐和他的天门阵跟你说一说。爹爹，请讲。这萧天佐击败赵元帅又3次胜我，靠的是阵法。他和萧天佑自是黑白两蛟龙，乾坤在握，天佑其成，以2仪生4象之理，针对我宋军用兵之道，独创了天门阵，把乾艮坎阵、坤兑离巽发挥得淋漓尽致，而最终归之于先天混集。这个天门阵高深诡异，神秘莫测，并将入其内，如入迷津，只觉得杀机重重，危机四伏，故而没有取胜之理呀。你若与其对阵，切记要扬己之长，万万不可照搬兵书，循规蹈矩啊！儿媳知晓了。报！杨将军，王建军派副将前来问候。是那个姓潘的吧？正是。奶奶，这个家伙肯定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哎，宗宝，爹爹，奶奶，当下这个时候啊，还是以粮草为重啊。言之有理。家中有隔夜粮，心中不发慌吗？好，那就让他前厅等候。是。来，奶奶。来，走。杨元帅，佘太君。啊，将军请坐。王监军听说杨元帅身体不适，非常挂念，特派末将前来问候。啊，与萧天佐之战，这臂膀受了些伤，虽说伤势不重，可是迟迟不见愈合。今日又偶感风寒，引发了咳嗽，这终日只觉得心闷乏力。郎中说，风寒已侵入肺腑了。唉，杨元帅劳累加枪伤，需要静养。边关缺药，末将回去禀报王监军，如果能办到，末将一定把药送到。好。多谢王监军了，你回去跟他说，延昭感激之至。另外，我想知道，这粮草何时能运抵3关？
王监军已率领运粮大队日夜兼程，可是天降大雨，道路泥泞，桥梁被毁，我们正连夜修筑，不久，军粮便会到达。好，回去跟王监军说我杨延昭和太君非常感谢他。末将一定把话带到。告辞。好。马都尉，潘将军，圣上已任命穆桂英为帅，你知道吗？什么？圣上已任命穆桂英为帅？将军不知道圣旨已下？啊，知道。不过，杨元帅刚刚中风啊。穆元帅是有些本事。的确名不虚传。可他再有本事，她也是个女人呐。况且还怀有身孕。怀有身孕？可不是嘛。他本想把孩子颠下来，可这孩子怎么颠也颠不下来。哎，将军，怀孕之时可千万得搁在肚子里呀。知道。哎，这是点牛肉干，聊补你无米之炊呀，简直是雪中送炭呐。谁让咱俩是老乡呢？谢谢将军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圣上拜穆桂英为帅，必然公告于天下。本监军怎么没有接到任命他的通告？这么说，穆桂英挂帅有假？肯定。本监军在朝中几十年，连这点朝规都不懂，岂不成了白痴？那天波府也太胆大妄为了。这是佘太君的鬼主意。监军，如将此事禀报圣上，圣上必然会问罪佘太君。不可！本监军身为粮草押运官，这么做会引起圣上的猜忌呀。恩师，那您说怎么办？你马上再回汴梁，把此事告诉与我相好的诸臣。他们一旦知道此事，朝中便闹翻喽。遵命。等等，另外，把穆桂英怀孕的事也告诉他们，切不可渲染，轻描淡写，酒后茶余。你走之前呢，设法让你那个同乡知道，穆桂英挂帅是假。好，放心吧，监军大人。拜托了，潘大人。拜托了，潘大人。不，万万不可，万万不可。恩师，你我大业在此一举，潘将军重任在身呐。告辞。八仙王，老臣有一事请教。听说圣上已拜穆桂英为帅，您可知道？什么？你说什么？穆桂英已经行使元帅之职，可我们还不知晓。看来此事，王爷也不知道。按常理，推举元帅应该是由众大臣商议推举的。可是众大臣哪个也闻所未闻，此事有点蹊跷。圣上驾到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众爱卿平身。谢圣上。刚才听诸位议论热烈啊，都在议论些什么呀？圣上，臣等听说穆桂英已挂帅的消息，不过臣等没有接到圣上的旨意，都觉得此事有点蹊跷。你说什么？穆桂英挂帅了？正是。启禀圣上，臣也听到了确切消息。圣上，微臣也是。不可能！朕还没有颁旨呢，他穆桂英就是有10个脑袋，他也不敢自称元帅。可是微臣得到的消息千真万确呀。微臣也是，我们也有所耳闻。你们的消息来自哪里？
这消息必定出于心怀叵测之人，意在扰乱我军。圣上，消息是否真实，只有派亲信速去前方打听确切。传旨，派专人查清楚。奴才遵命。圣上，臣以为为了前去了解，效果未必甚佳。圣上既然拜杨延昭为帅，让穆桂英辅助，就该疑人不用，用人不疑。此去派人探听，会让将帅感到圣上不甚信任，恐怕情绪会有所波动。八千王，你觉得这事儿是真是假呀？臣以为肯定是造谣惑众。家传圣旨，按大宋律当斩，无风不起浪啊！想必这些人说这些话也绝不是没有顾忌。圣上，你想，御辽若要取胜，首先是君臣无猜，而辽军和奸佞最希望的就是君臣猜忌，所以臣料到，这是辽军或别有用心之人挑拨离间，圣上没有必要理睬。好，萧天佐竟然能把单一的阵法组成108阵的天门阵，其中必有规律。也别闹了啊！哎，你先别闹了，你别闹了，我正思考呢，别闹了啊！思考什么呢？这关键的问题是啊，单一的阵法怎么变成108阵？108阵是吧？你干什么呀？108阵！别闹了啊！放下我，放下我，求你了！弄着孩，我不！别闹了，你都不怕伤着你孩子呀？我不！哎呀！自从你当了元帅，整天对我吆三喝四的，我这心里头觉得不得劲儿。谁对你吆三喝四了？听话啊！哎，来，坐下。哎呀，你干嘛？我证实，你是我的妻子。我证实，我是咱孩子的爹，心里才能平静。你傻你？你当然是孩子的爹啦！哎，好了，你让我看看孩子有没有长大。哎呀，让我听听孩子的声音。你没事吧你？那个，我扶你起来吧。我自己能起来。来，你真没事啊？你干什么呀？你这人真没劲。哎，我这怎么可能？这怎么可能呢？我这个同乡啊，信上说的有道理。我们走城过乡的都没见到圣上拜穆桂英为帅的告示啊，难道您就不觉得奇怪吗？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事情可就闹大了。圣上尚未拜帅，他算哪家的元帅？正因为如此，我才找你商量。你说，咱们若是跟着他，还不知道他是什么目的。抵抗辽军，这个应该不会有假。这不一定。那杨家为了保大宋，死了不少人，许多人都说杨家和圣上有过节。咱们这么跟着他，到头来什么下场，还很难说呀。都走规范点儿！元帅，你看，我军现在士气正盛，我们何时进攻宋军？是啊，元帅，我军现在士气正旺，正是打败宋军的时候。本帅对穆桂英有一定的了解，实话告诉你们，我正想用兵试探，可现在情况有变。怎么？穆桂英为帅，你们听说了吗？可汪青龙给本帅来信说，宋皇没有拜穆桂英为帅，也就是说，杨延昭举荐穆桂英，宋皇并没有准奏。本帅以为这是佘赛华的计谋，
有可能宋军将士不知内情，穆桂英本身也蒙在鼓里。佘太君的意图很明显，就是要稳定军心，让穆桂英与我们拼杀。他想得很周到，不错。之前的两军局势，他们是很被动，可现在情况有变，我们要沉得住气。元帅，这是为何？佘太君之所以这么做，就是要我们与他拼杀，我们不能让他达到这个目的。穆桂英私自挂帅，在朝廷里传得沸沸扬扬，宋军将士也有猜测，也有疑惑，连宋皇对杨家也有提防之心。如果我们现在进攻，正中佘太君之计，宋皇对杨家的提防之心也会打消。那元帅的意思是？我们再等等，等宋皇疑心更重，宋军将士乱作一团，我们再进攻，那样我们定能将他们全部歼灭。佘太君，坐下说。哦，佘太君啊，我虽对萧天佐不甚了解，但还是想与之交战。不知己知彼，一胜一负，乃兵法之计呀！啊，佘太君说的极是。可是桂英啊也想过，就靠这几日对萧天佐的了解，恐怕不够。更何况，我们剩的粮草已经不多了。老身已派人去催促了。据我所知呢，这拉粮草的兵马还在德州呢。这德州离此地还有数百里呢。所以啊，我想在交战中试探着了解对方。听口令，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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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懒懒洋洋，练也白练。停！歇会儿吧。休息。八妹，你看这，我们还是禀告元帅吧。走。要是，元帅，娘，姑姑亲娘有何事？元帅，士兵操练士气不振，末将前去询问，可是他们支支吾吾，不肯回答。我向马都尉和于都尉询问过，他们也不说。可末将觉得他们有心事。对。二位请坐。拜见元帅。拜见元帅。二位将军有何事？孟良有话要禀报元帅，不知当报不当报？没有什么当报不当报的，有话直说。士兵纷纷议论，说圣上并没有拜您为帅。他们说的有鼻子有眼的，我和孟将军训斥了他们，其结果，他们心有疑虑。孟郊二将军，你们久经沙场，对那些蛊惑人心之人，该一律严惩。大敌当前，就怕相互之间猜忌，人心不齐，如何去应战呢？恐怕自身都难保啊！桂英，在。你七娘姑姑孟郊二将军都是直率之人，他们的话，你不必在意。你刚刚挂帅，况且还是女人身，众人定难信服。可是桂英，你不必担心的，就以你的才智谋略，一仗就能让他们人仰马翻。不过，桂英啊，你要保住你的胎儿啊，保住我杨家之后，好去好回。孙袭遵命。朝廷众大臣已乱作一团，皇上虽未上朝，但王监军知道他已万分气愤。这是极好的征兆。那现在是该禀报萧元帅的时候了。为时尚早，
王监军还需知道三关将士人心浮动到了什么程度。对。那王监军的意思是让末将向我的同乡马都尉去打探打探。不，你去太过明显，还是派个人去。来，多吃点啊！都说圣上没拜穆桂英为帅，谁说不是呢？是啊，穆桂英本来就是个草寇，圣上怎么能拜他为帅呢？对呀，前些日子辽军几番向我们攻击，现在穆桂英挂帅了，辽军又没有了动静，会不会他跟萧天佐有勾结呀？是啊，哎呀，我看谁？小姐，吃饭吧。再不吃啊，饭都该凉了。小姐，就吃一口。怎么了？气死我了！谁惹着你了？手下几个士兵胡说八道，说圣上并未拜你为帅，我把他们几个绑在立柱上，饿他们一个晚上。你干什么你？这爱兵如子，那是兵法上的要求，也是一个将军该做的事儿。你怎么可以随意处罚他们呀？他们蛊惑人心，你不知道人心多么浮躁。浮躁需要解决，但不能这么做。行了，你赶快给他们松绑，并赔礼道歉。你是不是当元帅，你发命令发上瘾了？我还不是为了你好。哎呀，我知道你为我好，不管怎么样，你也不能这么做。去吧，我命令你即刻就去。站住！办完此事，再为本帅办一件事儿，听见了吗？你没听见啊？啊？生气了呢。一会儿把他们放了之后呢，去爹爹的屋子，把圣上拜帅的圣旨给我拿过来，不可告诉别人哦。我去了。臣受命前来。皇兄，请坐吧。朕了解到了，穆桂英挂帅确有此事，可是朕终于明白了，这是佘太君的意思。你说佘太君虽然没有明着跟朕埋怨过，可是她的丈夫和儿子之死，她一直记恨着我们赵家。加上杨宗保的事儿，又加上了她对朕的不满，所以她才假传圣旨啊。朕派去的人回来说，前线的将士情绪浮动，这正是佘太君的意思。他正想这样让自己自乱，让辽军一举歼灭。圣上，臣以为此话不可信。穆桂英挂帅，就算是佘太君的主意，可佘太君绝不会和辽军苟合。先不说她丈夫和儿子之死与辽军结下了冤仇，就是佘太君的人品，也绝不会做出伤害大宋和百姓之事啊。现在臣有点明白了。佘太君为什么让穆桂英挂帅？是因为他们面临困难，不得已而为之啊。圣上，您想，假传圣旨，按大宋律列第1条，当斩。他佘太君为何这样？如果不是情况紧急，他能这么做吗？前方这种情况，臣倒要劝圣上早做决断。桂英，
拿了。彩云，放下帐帘，在外守候。是。快。这玉印明显打不通。原来我以为桂英挂了帅，萧天佐会举兵来犯，没想到他竟然按兵不动。此乃老身意料之中，果不其然，又出了内奸。这内奸让我们陷入了困境。要不，儿再捧起帅印？不，这样会打草惊蛇。可是您知道，现在城中军心不稳，人心浮动。若是此刻萧天佐率军来攻，我们很有可能失守啊！事情万般危急，可我们不能自乱呐。这样下去，局面更难控制啊！要不老身马上回朝面见圣上，陈明利害，催圣上早做决断。娘，事到如今，只能如此了。唉。海风啊，在！路途遥远，你到前面各个兵站，通知他们速去准备粮草和马匹。你快去！遵命，驾！撤！议论来议论去，你们都不赞成让穆桂英挂帅，可又推荐不出合适的人选，你们这不是为难朕吗？报！启禀圣上，佘太君从三关赶来，正在殿外等候召见。佘太君，快宣！遵命。宣佘太君觐见。佘太君，圣上，佘赛花前来请罪，望圣上严惩。哎，免礼免礼。好，看座。谢圣上。朕知道太君在前方碰到了前所未有的困难呐。圣上圣明，杨延昭3次战败于萧天佐，用降龙木鼓舞士气，也不起作用。朕与文武百官正在商议元帅之事，老太君尽可畅言呐。好，圣上，老身4天4夜，日夜兼程，马不停蹄，从三关赶到汴梁，一是来请罪，二是恳请圣上令穆桂英挂帅。圣上，老太君忠心日月可见，但拜帅之事不能草率而行，众大臣也不赞成拜穆桂英为帅。正是，如果我们拜他为帅，恐怕不但众臣不服，就是辽军也会小瞧我们的。小瞧？对，他们会认为大宋没有了男人。圣上，恕老身直言，你等
在此纸上谈兵，无的放矢，却不知前方的形势。辽军已经在那里虎视眈眈，我军危在旦夕呀！